现在乐乐也很大胆，晚上经常容易饿，都要我去给他弄饭去。我实在是找不到弄啥子去，就天天就来包点饺子放冰箱里，晚上方便我弄一点。开始来，先把新鲜肉改个刀，把它切成大块块。高里头，把它搅成肉末，肉馅也搅好了。乐乐喜欢吃香菇馅的，我们先来泡点香菇的。再来泡点葱姜水。现在来放葱姜水，放个大碗里面来，把水分搅入里面去，再加点进去，分批次加。香味已经慢就开始在出来。这位先生，请问为什么要加水呢？这样可以使肉更嫩呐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可以了，来放佐料。放点辣椒哇？大16起辣的。不放辣椒怎么吃得下去的？不能放辣椒。再放点姜末进去，生抽、蚝油、松鲜鲜、盐、麻辣鲜、胡椒粉，再把它搅拌均匀。放香菇、大葱，再来把它搅拌均匀。最后再放点油。饺子馅就做好了，走，我们去包去。咱们捏不动呀，还是哪么过去？媳妇儿，快来！干么子？包不好吧？要让我包呢？就把捏弄点就行了噻。那还捏不弄，搞点水看呢。捏还捏不弄呢。我来，给我来包。你去烧水噻。好。烧水了，然后好气灯啊，煮几个，我都快饿死了。好的。撒些小气的好饭。水烧开不啦？烧开了的。你还没开不？也是差不多的。沸子开，等它全开了，高兴个。沸子开什么意思？沸子开。有没有完全开？晓得不？哦。要让它完全开了放进去。下饺子喽！你吃完吃过？真的吃。那个8，那个9， 30，出锅的。妈，吃饭啦？吃饭啦？饭弄熟了？没得。你给我剁香嘛？剁香。就还想吃我呀？搞饺子去啊？他包里的。这样，你要啥呢？杏子。杏子还是牛肉呀？里面有汤汁哦。蛮好吃，蛮鲜的。还不错啊。感觉外面吃的差不多。不要饿，现在好些。放心些。
适意的踏上旅途，把风景都变成回忆，在哭笑后故事继续。太好吃了。